台南科航园区逐工用水呢是超过10万吨，也尔济，其中有一半是来自再生水。昨昏拄则启用的林德再生水厂，因为离基米事业是有较近，所以市政府是照着最高益的概念，予基米甲南科的台积电来交换水权，安尼就毋免搁再代工，甲再生水送去到台积电。市开馆宣布再生水厂通水启用，台南市府开将近9亿，去林德再生水厂23建设通水，每工大约会使提供8000吨再生水，并比照碳交易概念，配合台积电甲基米事业以水换水。生产再生水的部分是28块多，当我送给奇美的时候，奇美只要给付它原本自来水使用的费用12块多。剩余的差额是由台积电给付给台南市政府。台积电扩厂环评的时阵，方要求爱使用部分再生水，但因为林德再生水厂离基米较近，那由林德供应再生水给基米，取代自来水，才予基米将自来水用量转让给台积电，会使将林德到南科17亿的代工费用省落来，节省了工程经费，也节省了道路开挖、民众交通不便以及交通黑暗期所带来的种种碳排的问题。规划中的桥头的这个科学园区也会走相同的模式，不过因为这个是需要两方合意，后续我们还会做双方的沟通。随着台湾半导体等科技产业发展，企业用水嘛都会增加。水利署表示，由中央协助伫各地推动的再生水厂有16个，目前完工的7处，每工总供水量大约17.2万吨。等其他9处完工了后，总供水量会使达到63万吨，唔但会使确保供水无问题，嘛，互企业落实循环经济。公司新闻陈焕武、面交馆台南报道。